是他，凭什么付出真心的人反而被惩罚，爱不得又放不下，伤了心却还牵挂，这个我难以自拔，痛苦的挣扎，为什么走不出来的仍然是我不是他，凭什么他该若无其事那么的潇洒，这结果太不像话，爱与恨总在吵架，你在我心头有thank you.